这是台北永康街商圈过去荣景，在疫情后变了调，惨跌70%的业绩，想出自救方案。一种产生一个促销的方案，所以说才推出这3000块钱，七菜一汤这种服务啊，也是一种策略。利落剁油鸡主厨摆盘端上桌，鸡油香气扑鼻，这是商圈内知名的台菜餐厅。镜头转向隔壁街，新鲜粉干蒸好上桌。在台菜餐厅里，除了美食，更吸引人的是价格。原本一桌行情6000元的台菜，有桂笋、小卷，还有西卤肉，都是10人份，用直本五倍券，价钱直接砍半，只要3000元，创下30年以来的最低价。因为感觉它好像有鱼啊，有小卷，有肉，那感觉就是还蛮划算的。因为你说10人份啊，对，然后菜色还蛮多的。永康商圈串联4大餐厅寄出优惠，从11月12号直到年底，周一到周五的用餐时间，还有抽奖活动。那我们推出之后，这个反应相当热烈。我们的希望是说，去补足那流失的那70-80%的客人。尽管振兴券上路，民众还是倾向高单价的商品或旅游。永康商圈放大5倍券，希望成功找回疫情下流失的客群。三立新闻郭轩、沈婉仪台北采访报道。